新的一年，2025年新路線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集我們都係未天光，就帶大家來到元朗德業街，因為今日有新路線開辦啦。龍運巴士 E36C 於2025年1月20日投入服務，來往元朗德業街及飛機維修區，途經營點元朗大馬路、兆康苑、精田和田、良田山景、散石灣和屯門碼頭後，取道屯門赤鱲角隧道公路往返機場航線區、機場貨運區、商用航空區。以往入E37C兜完整個天水圍，再途經虹橋及屯門市中心一帶，再到飛機維修區。現在有了E36C就可於上下班時間為元朗區、屯門西及屯門碼頭的乘客提供直接往來飛機維修區的巴士服務，節省轉乘時間，也補足只入E37C服務上的不足，而且一程過亦舒服很多呢。暫時E36C由元朗德業街開出服務時間為星期一至五上午6點。由飛機維修區開出服務時間為下午8點10分，星期六日及公眾假期不設服務。好吧，我們準備上車，祝各位旅途愉快。
E36C 好似兜了很多路才去機場後勤區，但為了以往沒有服務的元朗及屯門西，這樣的走線又是應該有的。全程時間約91分鐘，首航仍未坐滿，但也很受歡迎，但相信很快會像E37C 一樣加班的。好吧，多謝你的收看，我們下集再見。